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九伟。今天我们要来开箱任天堂闹钟，没有错，我1月多买的任天堂闹钟，我今天呢要来开箱了。因为之前呢有太多东西一直在堆积，然后再加上我女儿刚刚生下来，所以呢一直没有时间开箱它。那我们现在来开箱它。那一开始打开，第一个是安全说明书，好，那这个先放旁边。接下来呢，打开里面就是所谓的本体，因为蛮多人都开过箱了，所以其实盒子啊，还有这个，其实大家都应该看过，这就 USB-C 的线。然后再来的话，就是它的本体，也就是闹钟的部分，在这里。好，那这个闹钟呢，其实我在网络上也看过蛮多的，我一直觉得说它这样真的还蛮好玩，就是说在这里呢，很像超级马里欧的一个状态的一个产品哈，上面就很像它那个帽子，游戏里面的那个帽子，很好玩。但是呢，说真的，我觉得这个闹钟呢，它一开始诞生其实就是一个电子垃圾，那所以我觉得会买它的人应该都是为了情怀而买啦，应该很少人是真的要把它当闹钟来用这样子，就除非你是真的很喜欢任天堂，你才会把它当闹钟来用。但是如果你没有那么喜欢任天堂的话，说真的，它对你来说应该是电子垃圾哈。就一个玩具来说，它的做工呢，其实我觉得还不错。因为它的一些边边角角，其实它都有做特别的收边，让你呢可以不至于刮到。好，然后再来是一般来说这里很容易刮到的，它都有做一个圆弧倒角的方式，去让你不会去刮到手。OK， 所以我觉得它的做工还蛮用心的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来实际插上电，看看它到底有什么能耐。好，我们接上了电源。一开始呢，就是它的 logo。好，自从 Apple 带坏全世界之后呢，现在大家都不附 USB 的充电器了哈。现在充电器都要自己买，但没关系，我们还是接上了电。好，它一开始呢，要我们先旋转一下，哦，再来是按一下。OK， 我们现在选择到繁体中文。好，确认，再来，我们再按一下确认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它告诉我们说这边有个返回键，我们可以按一下，好，这样就返回了。OK， 接下来呢，我们再往下一步走。我们现在选择地区是台湾，没错。然后我们现在选择时间，我们看一下，这边有个台北，好，按下去。今天呢是2025年了。好，确认。下一个，现在是3月。再下一个，我们现在是19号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是下午14点。现在是41分。好，这样我们就已经设定好我们的闹钟了。OK， 好的。嘿嘿，真好玩。好，他一开始用超级玛丽的音乐来欢迎你，不错，果然是自家招牌。好，我们确定。OK， 好，它现在是如果你在教学里面其中有忘记的话，你就可以按一下返回键，它就会告诉你说这一步是要做什么动作。它希望你放在桌上，好，我们就真的把它放在桌上试看看。好的，我现在把它放在桌上了，然后它希望我往左边、右边，哎，
没有反应啊。左右移动。难道是我人要起来？嘿，真的耶！好，我人过来。哦，可以哦。好，我来让大家看一下。好，它需要我们左右移动一下，我们就来移动。哦，这样就吃到金币了。好，这样就完成了这一个步骤。好，我们往下一个步骤看，试着远一点。好，我们要近一点。好，往下一步走，然后试着远一点。好，我们现在离桌子很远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再近一点。好，这样就完成了这一步骤。好，我们往下一步看。动作感应器会感应你的肢体动作。好，我们往下一步走。哦，接下来就是要设定床上的距离了。那我们来试一下，因为我现在在月子中心，所以呢，这边床大约是2人床，距离高度大约是，距离的高度呢，大约是平的，所以我们来，我应该怎么设定它呢？好，我先按一下返回，应该是这个，然后大小，请放在离桌面20公分，它只能在20公分。那我们的床铺呢，会是这样子。好 ，OK， 设定好了。好的，这样子我们的闹钟就设定完成了，现在正在试用中。这样就起床了，还蛮好玩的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它就是要让你选择你的下床模式有哪一些。其实它有蛮多主题是可以选择的，例如萨尔达的主题呢，其实也就不错。然后还有皮克敏，再来是漆弹，再来是健身环，还有 Odyssey。因为我一直觉得它的这个帽子就很像 Odyssey 的帽子，它果然就是 Odyssey。好，那我来选择萨尔达，因为大家开箱都是选择马里奥，那我就来选萨尔达。旷野之息，好，我们用轻柔的方式，不要太暴力。接下来呢，因为3点快到了，那我来把它 set up 一下，我们来玩一下它。所以我选择15:0。好的，那我等一下就来看一下它会有什么样的变化。我先把它放到床头去。哦，不错，开始生野火了。好，我还有10分钟可以把它在床头设定好，那我们等会见。我把闹钟呢重新调整成2:53，所以呢，等一下它在2:53就会响了。
好，其实呢，你只要动一下，它就认定你呢基本上已经醒了。只是它后面还有个灯，你需要去按它一下，然后呢，它才问你是不是要取消闹钟。好，那我们就把它取消掉，这样子才是你真正下床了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快速看一下里面的功能有哪些。第一个呢，就是闹钟设定，这个我们刚刚有看过了。我们往下一个走，就是闹钟是不是要开启？下一个是助眠的声音，那这个呢，在你睡眠的时候，你躺在床上，它就会有一个助眠的声音给你。再来是报时，这个呢，就是它写是每1个小时呢就会报时一次。那等一下3点整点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来看一下了。再来呢是记录，也就是它会记录你的睡眠状况。而我目前呢还没有睡觉，所以呢不会有任何记录。接下来是设定，在设定里面你可以设定音量、感应区域，还有萤幕的亮度、旋转灯的亮度、旋转灯的方向，这些都是可以的。然后它可以连接网络，还有你的任天堂 account。好，再来呢是新增其他的闹钟，再来是资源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就来等一下整点报时。这个整点报时好像有一点虚哈。好，我们来设定看看网络。如果设定网络的话，不知道会有什么新的下载还是功能呢？我们来试看看。好。我很难想象只有这样一个圆圈，到底要怎么设定网络 ？OK， 好，接下来要输入。哦，你要这样一个一个自己输入你的所谓的 WiFi 密码，你要一个输入，所以它其实还是有分大小写，只是你要这样一直转，然后按下一个。这让我想起了早期的手机，在设定网络的时候，其实好像也是这样。就是要一直自己的旋转。好，那我快速设定一下。好，我已经设定好网络密码了。我们现在让它连线一下。好，我们现在连到网络了。我们来看看它有什么样的新增。好像没有新的东西哈。我们一样到设定里面找找看有没有更新。好，目前看起来呢，整个系统应该是暂时没有更新。所以呢，基本上大家在网络上已经看过的功能，就是它所有的功能了。OK， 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试看看它的闹钟。我们来更换不同的闹钟来看看。好，我们来换马里奥看看。好 ，Odyssey。我们这次用强力起床模式。我们来设一个3点，看有没有机会3点05分。好，所以它基本上是感应到你有在动的时候呢，它就会越来越醒。可是呢，当你不移动的时候呢，它就会回到原点。这应该就是它的机制。你看，我现在越来越远，它也是一样。
它会认为你有在动作了。好，如果你这时候要动作关掉它，基本上你就是给它一个很大的动作。好，一直动，好，这样就关掉它了。好，这就是我拿到任天堂闹钟的简单开箱。然后呢，我真的觉得它呢，如果你没有情怀，不要买，它一定会变成你的3C 垃圾。然后呢，你就把它丢在旁边，你也不会理它。可是你对超级玛丽或是萨尔达有一些情怀的话，皮克敏，然后呢，健身环应该不会有人对健身环有任何的那种情怀吧？哈，每天靠它运动不太可能啊。好，如果你对这一些游戏还有漆弹，对，我忘了讲漆弹。好，如果你对这些游戏呢有所情怀，或者你喜欢任天堂的话，你可以去买它。但是如果加价买呢，其实我觉得就不需要了。好，台湾代理商现在也有得买，只是呢，目前供货量还没有达到需求量，因为太多人想要买这个东西，因为很多人会有冲动消费，包含我啦，我自己也是会冲动消费，所以他在第一时间在日本发的时候呢，其实呢，我就用日本的账号去抢了。那今年的12月多已经抢到1月多发货，然后呢，我在1月多的时候已经拿到它，只是呢一直没有时间开箱它。那我们现在把它开箱了，跟我想象其实蛮像的。应该来说，我很少呢会拿到一个东西，然后这么晚开箱，它应该是第一个，因为我真的觉得它应该就是闹钟，非常符合我的想象，它就是个闹钟，没有问题。好的。以上就是我今天全部的开箱，我是 Joey， 我们下回见，拜拜。